那接下来会讲一下合约开发工具的介绍。那我今天不会讲就是智能合约怎么去撰写，因为我们在2周后，那个智能EMEA会跟那个区块链爱好者大会会有一个 workshop， 所以大家如果要学合约，学合约如何去撰写的话，可以尽量去报名参加11月26号的区块链爱好者大会的工作坊。好，那一般我们要去开发一个合约，那我们的工具一般是，我们需要先安装所谓的 Ethereum 的 client， 那这个 client 可能是就是你自己就去挑你自己喜欢的，不管是 Go Ethereum 或者说 Parity 或者是 Ethereum Z， 那你只要挑好你喜欢的，你把它安装起来以后，你事实上就拥有了一个类似 Ethereum 的这样的一个 client， 它就可以运行一个完整的一个区块链。然后这时候你要决定的是，你要把你的合约或是你的 code 是部署在 testnet， 或是你要部署在所谓的 mainnet， 就是说主要以太坊它在运行的一个主链上，还甚至于或者说你想要把它部署在你私人底下的我们叫做 private net， 那你都可以。好，那顺便提一下，就是说我们现在刚刚讲的所谓的 mainnet、testnet， 甚至于 private net， 就是都在谈论一件事情，就是说我去把我的 Ethereum 的这个链给区隔开来，也就是说我可以无限条件的去创造出很多的以太坊的区块链，但是当然只有一个所谓的 ETH 这样的一个主链。那可是有一些人可能就会在想，我是不是可以用以太坊去搭出我自己的私有链，而这个私有链可能是未来要运营的，可能是真的要上线要部署的。那我会建议一下，就是说我上次跟他这个请教过，就是说他是跟我说，当你要去搭一个 private 的Ethereum networks 的时候，你要考虑到一件事情，就是说你必须要考虑到你未来的交易，因为你们大家都运行的都是同一套 Ethereum client， 也就是说，好，我简单讲一下 fork 的概念，就是说过去我可能今天有一个国家，假设我现在有一个国家，这个国家发行了所谓的新台币，那这个国家的人本来生活的很安稳，可是有一天总统突然宣布了，就是说1000块跟2000块的新台币不用了，那这时候他要进行分叉，那他分叉了之后呢，所有老百姓的资产其实可能还是一样的，可是这时候我已经形成了两个国家的概念，而这两个国家他们彼此之间是独立的，他们并不晓得彼此之间的相互的存在。那只是说一边运行的就是过去的以太坊的 protocol， 就是说它还是持续发行所谓的1000块跟2000块的新台币，而另一边呢，它其实已经更改了这个所谓的发币的规则。它虽然每个人账户里面的钱可能有多有少，可是它其实运行的是另外一套的那个钞票的一套系统。可是这时候问题就来了，虽然 A 国跟 B 国两个国家的人都用新台币，彼此之间不知道彼此之间的存在。可是如果 A 国的人拿一个新台币，他是不是可以拿到 B 国去告诉人家说我拥有这笔钱？为什么？因为他们都是来自于前面，他们都是来自于同一个账户、同一个地址。所以你这时候在 B 国的人收到来自 A 国的同一笔钱的时候，其实你必须要去确认是说这笔钱是来自于 A 国，而不是来自于 B 国。所以钱可能在上面会造成所谓的重复的攻击 （replay attack）， 就是说我用过去我原本的因为这两个国家他们一直独立在运行，所以我货币直接拿过去我就不用了，这会产生很多一些不必要的麻烦。那 B 国的人政府可能很聪明，知道说我要去辨识这些东西是来自于 A 国，所以他可能对于货币加了一个，例如说假设他盖了一个戳，就是这是 B 国的，所以这时候 A 国跟 B 国的新台币可以区分了。可这时候有一个问题的，就是说我盖一个戳，告诉你这是 B 国的钞票的时候，可是你 A 国的钞票拿过来，我 B 国的钞票来进行消费的时候，他应该怎么做？他应该要去问说，
或者说他应该去检验说这个戳是不是来自于 B 的这 B 国所核发的。那这时候 A 国的人就可以重复送出这些就是重复送出这些所谓浪费的这种攻击，就是说这就其实相当于一种 DOS attack。你每次常常要去检验这些钱到底是来自于 A 国还是 B 国，就消耗了一些相当的一些资源。所以当你要运行自己的一条区块链的时候，你必须要去考虑到相容性的问题，以及所谓 DOS attack 的问题，以及你如何去解决所谓的 repair attack。好，不过这是题外话，那我们继续回来。好，那第二个就是说，第二点是写合约的语言有很多种，那这边讲的就是用 Solidity， 因为它是一个最受欢迎的一个写合约的程式语言。好，那我们就可以透过 Solidity 的 compile 进行编译以后，然后用 Web 3.js 的方式把它给送到区块链的底层，然后把合约给送出去部署运行。那像这样的一种开发工具，它比较麻烦的是，你必须要搭建自己的测试链，然后你把它部署上去的时候，你必须要去等待你的时间的这个长或短。如果你在主面上，因为你不晓得你你的区块什么时候会被包进去，你的交易或合约什么时候会包到区块上面去。一个区块是14秒，可是你不能够保证你一定在这一秒，下一个14秒你的合约就被包进去嘛，有可能5个区块之后就1分多钟了，除非你提高你的gas 的价格。好，那所以测试是非常昂贵的，尤其是在以太链的主链上。第二个就是说，这个步骤会非常的繁杂，就是说，对一个开发者而言，我每次写好一个合约，或我每次写好一个程式的时候，我不能够 compile 以后马上执行，我还要等待那边去确认结果以后，我才可以去运行。那这样非常麻烦。那第二种方式是，有没有这是 Truffle 它是一个写合约的一个框架。这个框架简单的说，就是它把你很多一些细节的东西已经包在里面了。你只要follow这种框架的方式去开发，它可以很快的帮你去编译测试你的合约。好，那 TestRTC 的话，它是一个相当于在你的本机端起一个类似像就是一样，它可以接收 RPC protocol 的一个界面的一个底层，然后它可以让你可以快速在上面做开发。所谓的开发是指说，当我合约布上去了之后，它可以马上收到，它通过我的合约通过 Web 3.s， 然后会接到我的 RPC server 的时候，它会自动把合约给送过去，我就可以直接在上面部署，然后去运行。我这时候不需要去等待区块确认的结果。但是它的坏处就是说，你没办法理解背后整个智能合约从撰写、compile、测试，还有到链上去部署的这整个执行，你没办法去理解这个过程，因为所有的事情 framework 都帮你做好了。那这个 TestRTC 跟 Truffle 到底是怎么做的？很抱歉，因为我电脑今天不能够用。所以，我之前有把那个 Truffle 的一些东西写在 PPT 上，那所以我就是直接打开我的网页版。首先，你就是把 TestRTC 给装起来。那装起来了之后，你去运行它，它是用.js 写的，它就会去帮你产生各10组的你的地址以及你的私钥。好 ，Truffle 的方式也是一样，就是先把它给装起来。你可以把它想成，它就像是不管你是写 Django 或者写 Ruby on Rails， 那就是下指令嘛，一定之后它就帮你 create 出适合的资料夹以及它的 template。好，那最主要你会用到的部分只有2个，一个是你的合约必须加在你必须要透过指令，它会自动帮你生成，然后加在这个下面。那第二个是你的 migration 的部分，这里有个 deploy contract， 那你必须要进去里面去修改，你今天要 deploy 的合约是哪一个，就这么简单。好，那我怎么样去 create 一个合约呢？这边我不需要。你要 create 一个合约，就像这边写的，就是 Truffle create contract， 然后后面接的就是你合约的名称。那它 create 以后，它出来。它就是一个空白的一个模板，空白的一个
file， 那这时候你就是把你的合约自己把它写在里面了。假设我写的合约是长这样，接下来呢，你要下的指令就是你要去修改这个刚刚提到的这个 deploy contract.js， 你就把这个新的合约刚刚那个 proof of existence 你把它加进来，那加进来了以后，接下来要下的指令就是 truffle migrate reset， 就是说它会重新的去把合约给 compile， 然后 deploy 到链上。好，那这些事情就是抱歉，这个就是 TestRPC 那个 console 指令下你会看到的东西。当你刚刚把那个东西把 contract 给 deploy 上去的时候，它事实上就去帮你在后面，它已经去帮你跑了这些东西。就是原本这些 RPC 指令其实是本来是要跟你底层的 Ethereum client 去做沟通的，只是说现在是它起了一个虚拟的一个Ethereum client 在你的本机端，但是它也帮你跑完了这些事情，以及记录这个 transaction 当它送出去之后它的 ID 是什么，所以它非常的简单。然后就是说，如果你只是单纯的想要练习合约怎么去撰写，或者说怎么样去做简单的 programming 的话，那其实 Truffle 跟 TestRPC 是相对好用的。那另外 Truffle 里面它有一个所谓的 console， 当我下完 console 以后，我会得到例如像 command line 这样的东西，你就可以把你刚刚的东西也是透过 Web 3.js 这样的方式，你可以去我这里有个变数 POE， 就是我刚刚部署上去的这个 deploy， 它就会去拿到这个合约的这个 instance。那接下来我可以透过 POE.address 的部分，我就可以去取得我刚刚布上去的这个合约地址。不是真的布上去，是布在 TestRPC 的那个虚拟的那个剧本。那下面这些呼叫的这些function，就是我合约里面看我的function code写什么，那它就会自动去呼叫。那这些事情都不需要去等，然后就是适合就是初学者啊，或是如果要教学的话，你不需要再特定的去布一条测试链或主链起来。那这部分我之后都会一并放到网络上啊，所以我本来今天是要操作这个的，可是因为抱歉，因为电脑没办法用。很多时间可以的话，可以试试看。好，那第三种这是 consensus 底下它有一个专案叫 infra， 那他们想要做 Ethereum 的 infrastructure， 指的就是说，那既然大家测试链跟大家主链都这么复杂，那对开发者非常的不友善，那是不是我们可以先帮你给它搭好？那使用者注册之后，只要透过我们给你的 token， 我就可以用来存取这个 JSON RPC。好，那注册以后，其实你可以注册以后，你会得到，它会新建会给你这个 token， 你就可以利用这个去一样去对它会给你 mainnet 上面的 token， 也会给你 testnet 上面的 token。那它最主要这些东西都是透过 IPFS 去把它给接起来的。好，那事实上你就可以透过这种简单的操作，我就可以直接去下跟 mainnet 去取得一些沟通。我只要下 command， 我一样就可以得到沟通。这个部分也是之后一样会放在网上给你们。但是我对它觉得它的缺点它的缺点可能是，你可能送交易的时候，我们通常会有一个 unlock account。那如果你在这后面你要送交易的时候，你可能必须要把你的账号先解锁。这部分我觉得可能会有，如果有人拦截的话，可能会有一些安全性的问题。但是它的好处就是你不需要去架设 testnet 跟 mainnet。那所以它的功能是，就是它提供给你一个 JSON RPC 的 interface， 让你可以去跟底层去做沟通。底层是它的底层还是你的底层？它的底层。它的网 key 是他身上，它 key 是在他身上。它 key 在我们身上，但是我在我们身上。所以它的 personal 没有你的 key 啊？那就我的意思说，有可能，我没有去试这个，对，有可能。它应该不会开 personal 给别人。对，它不会开 personal 给别人。
就基本上你有一个以色列的 client 以后，那通常在设定哪，你会去设定你支不支援 IPC， 然后你的这上的这个 RPC 的 interface 的 port 是开在哪，然后那这个 network listen 这边指的是它会有一个设定叫 network ID， 就是为了要区隔这个链跟另外一个链不同，它是用 ID 去区别的。那像这个后预设就是30303，那这个部分就是这个 network 的部分，就是其实前面提到的那个叫什么？是我忘了，就是 whisper， 对，就是 whisper 跟其他的节点去做沟通，就做 peer to peer。那这下面这个就是底层的运行。那其实开发者不太需要去管到这一块，你只要能够把这些设定好，然后抛起来就好。那上面的话就是你的以色列的 API 它的设计，还有 Web 3.js， 你必须要非常熟悉这些东西怎么去使用。那再往上的话，就是你自己去开发你的deck， 对，那你也可以去监控这个网络的状态。好，接下来提一些刚刚讲的这些合约啊，其实合约里面有很多的。还是有很多的细节啊，其实没有去讨论。就是说合约好像听起来很神，智能合约，但是实际上有这么神吗？就是说，合约里面当我在运行的时候，事实上我是在以太坊的 virtual machine 里面自主的去运行，所以它就没办法去跟外部去做沟通。比如说，我今天如果写了一个合约，这个合约可能是一个赌博的合约，这个赌博合约是我跟志成2个人在赌博，赌博的规则很简单，今天如果有下雨的话，就是志成赢；今天没下雨，就是我赢。好，那可是合约它必须那个function code必须收到一个事件问进去给他，告诉他说触发他说现在是下雨还是没有下雨。那这件事情，如果你的合约想要做到自动化的这件事情的时候，你就必须要跟外部去做沟通，否则合约本身并不晓得现在到底外面下雨或不下雨。而之所以我们要让合约能够自主的在 EVM 里面去运行，就是为了要让它没办法被人为操控。好，所以回过头来讲，就是说合约我怎么样去跟外部沟通，我跟外部要资料。那显然这条路就不行了，所以你能够做的事情就是说，那跟外部要资料不行的话，我就把资料给 push 进去，就是说由外界自动的把资料给 push 到区块链上，然后合约可以去，它可能是另外一个合约，当这个合约，它可能是另外一个合约，或不是这个合约，但是这个合约都必须要知道这个状态从哪而来，而当我发现到这个状态改变的时候，我就应该要自动的去处理说，那今天下雨，所以谁赢谁输，类似这样的事情。好，那这件事情它其实有一个比较一个名词啊，就叫 Oracle。啊，这家公司叫 Oracleize， 这是有一家公司，它帮你在做这样的一个外部的一个服务，它其实也是一个智能合约。那不太一样的地方是说，它会根据你写好的，你可能今天你会在你的合约里面写了某一个部分是呼叫某个 API， 因为这个 API 会 return 一个字，这个 return 的 value 会决定你这个合约是否触发某一个条件而去呼叫的function code。可是呢，就刚刚提的，你不可以自己去做这件事情嘛，这样就违反信任的这个原则。所以这个第三方他在帮你做的事情，就是他有另外一个合约，当你去呼叫这个 API 的时候，他其实会去帮你去呼叫我这个第三方的合约，然后告诉第三方的合约，我今天有人要求我帮他去呼叫这个 API， 所以当他从外部呼叫完 API 以后，他就把资料给 push 进去到他的 smart contract。那它的 smart contract 里面接收到这个状态之后，它就再把这个状态传送给我们原本呼叫的那个合约，然后完成怎么样把外部的资料的资讯给打到另外一个合约里面去。好，那就有人会问的就是说，那为什么由外部的一个第三方来做这件事情是可信任的？那它总是需要一个协定来确保是说，那今天有没有下雨这件事情？如果任何人都可以把资料给 push 进去，那就没有信任，就是这个信任就会被破坏嘛。那所以我们需要有一个 protocol 来验证这件事情。那这个 protocol 就叫做 TLS Notary。
那我今天不会去介绍这个 protocol， 但是它的概念大概就是说，我要存在一个第三方，我第三方去外面帮你拿资料的时候，我会有一套机制是，我告诉你说我确实有去外部拿资料，而这个拿回来资料的这个结果是你可以去做验证的，也就是说，我帮你拿资料进去以后，那合约的使用者他未来可以自己再去呼叫这个 API， 去跟这个去跟这个第三方外部的帮我呼叫 API 这个的结果去做一个验证，确保它不是给我一个假的结果。第二个是，我们一般在写程式，我们遇到我们要做所谓的 schedule 排程、工作排程这件事情。可是，在区块链当中，不管今天是比特币或是以太坊，它的工作排程就是没有一个固定的一个时间钟，它的时间钟可能是用区块的高度可以当做一个时间钟，可是你没办法就告诉我说，我今天送出一笔交易或一笔合约，我在什么时候我可以被包进去，这件事情你并不晓得，所以很多时候，你如果想要更灵活的去调度你的合约，在不同的时间点去被区隔的时候，其实你可以利用这样的一个 alarm clock 去帮你去排程你的工作。好，这边要提一下，今天讲的这些东西都是在以太坊上的一个合约，所以他们是自主运行在以太坊上的，不受人为控制，所以这样才可以确保那个 clock 的那个区块高度这样是真实的。那第三个，接下来要介绍的是 computation marking。那这个部分是指的是说，在区块链上，如果我们前面提到说，如果你在上面消耗了大量的运算的时候，你会消耗你的 gas， 那 gas 是需要成本的。如果你的运算很多、很杂或很大，其实相对来讲，你在上面付出的代价就非常的昂贵。那它提供的就是说，假设你自己在你的算力不足的情况底下，我有一个问题要解。其实我可以把它丢到链下去解，透过一个第三方服务帮我解完这个问题之后，帮我把这个执行完的结果再 push 回去 smart contract 里面去。只是说这种你请别人去帮你做验算的计算的这件事情，它总是需要一个可以确认，可以回头去重新检查，所以就是有一些服务它就会帮你做这样的事情。然后接下来介绍这个是叫这是大概一个月或2个月前吧，就是这个框架，就是说，其实我们刚刚前面提到一个叫 Truffle 的那个 framework， 它用来写私人合约很方便，它上面也包含了让你可以去做一些 帮你去做一些 testing 的事情，但是这些 test 没办法去它只能够去帮你检验那些你要的结果对或不对。但是实际上，逻辑上或协议上的那种漏洞，它是抓不出来的，因为它只能够固定去检验这个结果是不是你要的。所以说，我们需要有另外一套方式去帮我们解决。就有人认为说 ，smart contract 不一定是人人都可以写的，必须要我们先写好一些 pattern， 那这些 pattern 就告诉你说，你要用一个 array 的时候，你怎么用 array 是安全的，而不是就像我们一般在写 programming 的话，我随便开个 array 都无所谓。可是，在合约上面，你的 array 可能可能耗掉你大量 gas， 那你有可能它有任何的漏洞。那所以这个 framework 它就是提供这些模板，告诉你说你要不管你要写哪一种样的合约，或是你要用哪一种的 pattern， 你尽可能的去 follow 我的路，然后去写这样的合约，这样会比较安全。然后这是我就是认为目前如果要做一些 development 的话，应该要熟悉这样整套的一个。这是我的参考资料，然后红皮书学习资源就是台北市 NVR 的，那演讲影片是大部分都是那个 Vitalik 还有一些这种 Ethereum Foundation 的人他们的演讲影片，我觉得是蛮有参考价值的。那这顺便广告一下，就是11月25、26吧。11月25、26有一个区块链爱好者大会。然后它的网址是 LoveChat.tw， 星期五跟星期六
然后台北以色列这边也会有一个工作坊在这里，然后会教大家如何去写智能合约。好，那也欢迎大家多多报名。然后下面这个是我公司啊，就是我们今天有一些同事在下面，那我们也有在真人。如果你对我们公司主要做的是底层，我们不做开发应用，但是我们就是关注底层上，不管是隐私或者说链与链之间如何互通，直接诸如此类的东西，就是非常